汽车滑滑梯上面是5辆小汽车，他们正开心的手舞足蹈，合不拢嘴。前面的赛道上关卡多多，困难重重。小汽车们需要通过各种困难关卡后，即为挑战成功，并获得金灿灿的奖杯。迷你小汽车率先出发，只见他沿着滑滑梯小心翼翼地冲了下去。成功落地后，小汽车继续加速向前，在通过多条彩虹减速带后，借助前面的飞跃板一跃而起，结果却被一根水柱直接冲了出去。接着出场的是黄色小汽车，只见他沿着滑滑梯小心翼翼地驶了下来。通过前面的多条彩虹减速带后，小汽车继续向前方冲去。借助前面的飞跃板，小汽车一跃而起，轻轻松松就跨越了前面的岩浆池。结果刚刚落地，2根狼牙滚筒就瞬间击中了小汽车，可怜的小汽车最终惨遭淘汰。紧接着，蓝色小汽车和红色小汽车选择同时出发，他们陆续从滑滑梯上面冲了下来，又轻松通过了前面的彩虹减速带后。Easy， 这时，红色小汽车借助前面的飞跃板一跃而起，直接从岩浆池上面跨越了过去。而蓝色小汽车则紧跟其后，也成功跨越了过去。蓝色小汽车迅速躲过了狼牙滚筒和前面的无敌切割机后，却不慎引爆前面的 TNT， 这也导致小汽车瞬间就被炸翻了出去。而同行的红色小汽车虽然躲避了危险的 TNT， 结果却也突然失控，并最终冲到了前面的火车轨道上面。就在这时，一阵鸣笛声传来，原来是一列火车正在从远处疾驰而来。红色小汽车被困在轨道上，根本无法动弹，结果被快速驶来的火车直接撞翻了过去。另一边，一列火车拉响鸣笛，缓缓停到了滑滑梯的下面。原来是滑滑梯上面有多辆小汽车需要通过火车来运送到指定地点。看到火车已经成功抵达，2辆越野车和1辆消防车沿着滑滑梯就冲了下来。成功登陆到火车的运输托板后，火车再次拉响鸣笛，迅速出发了。可是前面的火车轨道上面却出现多道铁门障碍，疾驰而来的火车将它们一一撞开后，继续向前方驶去。结果火车轨道的前面竟然是一棵大树，快速驶来的火车径直撞了上去。剧烈的撞击下也导致火车受损严重，2辆越野车在发现危险后就立即逃了出来。遗憾的是，消防车却突然起火燃烧了起来。